性感的标准定义是指某个人的文化气质、身材相貌或穿着打扮或动作，唤醒他人感性意识认知的魅力美。性感是对他人具有亲和力，以致引起他人爱恋的感觉，这是一种软实力的征服，而受者甘之若饴，这是标准定义，而非某些人只能想到的性心理。忘我工作中的人最有魅力，这归结到性感方面，就是让你感同身受的认可、欣赏、心疼。肖战不论是演出舞台上的大汗淋漓，还是拍摄中的拼命三郎，那个兢兢业业、吃苦耐劳、任劳任怨的投入和拼劲，给每一个合作者留下了极深的印象。燃烧吧，少年！因为长时间的练舞，肖战的指甲盖脱落。肖战只问了一句话：“还会在场吗？”拍摄《陈情令》的不夜天一幕时，肖战嘶吼声传至整个拍摄景区，哭戏大概持续15个小时，哭到虚脱。从下午5点开始，深夜都在拍戏，一直持续到第二日的8点。肖战完全把自己当成了魏无羡，这种献身式的演出压抑可想而知。拍完这场戏，肖战就像丢了半条命一样。片场有人描述，玄武洞和大王八大战几百个回合，而且一直吊着威亚，这个威亚是吊在腰上和腿上，肖战的上身全是悬空的，可想而知，肖战的小腰真是难受得很啊。诛仙张小凡战神崛起特辑，为演好角色肖战，克服寒冷天气进行水下拍摄，为捕捉最真实的表情，从30-40米高的悬崖以倒吊姿势快速下落，这就是青年演员肖战。连城晓东导演评价肖战，他是最苦的一个，演员是肖战的一个终极追求、终极梦想。作为演员的肖战，更是把性感的魅力发挥到了极致。肖战的这种特有的性感，这种撩人，如要举例说，简直罄竹难书。而且也不只是这些典型，简直就是俯仰皆是，比比皆是。随手点开他的视频图片便是，哪怕你特意选择那些隆重场合的，哪怕你全身戒备，总有猝不及防的击破你的心理防线，轻而易举的俘虏你的心。性感，肖战是征服世界的软实力，跨界破界闯世界。